大元帅，原来是个女的。薛平贵，是我呀！你不记得我了吗？我是戴湛，戴公子。你是戴湛？人家天天想着你，没想到你这么快就把我给忘了。 原来你是个女的，当初到长安，我是为了方便，才会乔装打扮成男子的。哎呀，你骗得我好苦啊！人家不是故意的吗？也就是说，当初你进长安，就是为了打探我大唐的虚实。不错，我承认，18年前，我们被你们大唐的刘毅打败。 韬光养晦，励精图治18年。我们这次回来，就是为了要报仇雪恨。可是据我所知，当初是你们兴兵作乱在先，我大唐皇帝已经对你们非常宽容，你们现在怎么可以这样做的？好了，我不想跟你讨论这些事。对了，我曾经二度去过长安，就是为了找你，可是到处都找不到你。你到底去哪儿了？ 找我？我听说你接到了相国千金的绣球，那位千金是不是就是当初你带我去他床上躲避的那一位？对不起，当时我不知道你是个女的。没关系。不过后来我又听说，相爷他不肯收你为婿。 所以你就离开了，是不是？是的。哎，先不说这些了。两军交兵，各位齐主。你是西凉的大元帅，那你在西凉就是？我是西凉的公主。西凉的公主？嗯。当初到了长安，我仰慕你的才华，我欣赏你武艺高强。 所以我给了你一块令牌，我希望你可以到西凉来找我。我想，你想怎样？我想让你归顺我们大梁，我可以让你高官厚禄，一辈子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公主的美意、平贵、心灵啊，可是身为大唐人士，必须尽到保卫家园的责任。你这个人怎么这么笨、这么顽固？你在这里只是一个小小的先锋官。 可是到了我们西凉，我可以封你为亲王，我还可以……不要再说了。听平贵一劝，马上收兵。咱们呢还可以和平相处，如果打败你们，我们大唐军队会长驱直入你们西凉，到时候对你们会大大的不利。薛平贵，我一片好意，你竟然对我说这样的话。好，你说的对。 我们各司其职，我又是西凉的公主，岂有不战而退的道理？出招吧！公主，请原谅，平贵不想跟你交手。是不是因为我是女的，所以你看不起我？没有没有，平贵不是看不起你，只是……哎呀，你真的是个女人吗？我告诉你，薛平贵，除非今天你打败我，要不然的话。 什么都不用说了，开动！
my lane fast, call it high speed. I've been working hard, yeah, I've been working nightly. If you think you'll win, ha, not f***ing likely. I be taking shots, yeah, cold-blooded, icy. Watching numbers grow is what I call sightseeing. In the front row, run it up when they hype me. The following grows, they know how to ignite me. Call me CEO, I've been running sh** right, see. And I ain't playing games, I create my own lane. Making pleasure out of pain, Turning losses into gains, I'm the boss, I'm making change. I've been rocking this exchange, Popping off and risking things, gonna make a f***ing name. I just wanna be famous, but I don't want that cheap fame. No, I'm not that vain, I just wanna be greatness. Going off every chance I get. I don't really take a loss, well, I'll admit. That's why I'll make it to the top, yeah, I commit. And no, I'm never getting lost, I get out.我虽然之前不知道你是个女人，不过从认识到现在，我们患难与共，彼此之间已经建立了感情，我怎么又狠得下心来杀你？你说的都是真的？真的。跟我回西凉。不行，我只能告诉你，我会保护大唐的安危，所以还请公主回去以后马上收兵。要是咱们继续打下去的话，不但是劳民伤财，最受苦的也是百姓。要是大唐攻进西凉的话，你们更加会是得不偿失。好吧，既然我败给了你，这件事情我会回去跟我们的副元帅商量一下，尽快给你答复。谢公主。不过我对你也有个小小的要求。公主请说。等你回去之后，能不能来西凉看我？这我都已经答应为你收兵了，这么个小小的要求你都办不到。好吧，我答应公主，只要公主回去以后马上收兵，我一定会找个机会来西凉看你。你说的是真的？真的。那我们就约定好了。